黑神話悟空，這是我第一次把超彩拉到100，就是 DLAA 模式，畫質全部設成影视级，還能達到平均100帧的流暢度，太能夠了。用剪映輸出 4K 60帧 AV1 視頻，3個第9代硬件編碼處理器同時工作，簡直就是閃電速度。跑千問三 30B A3B 大語言模型，來跑我們自己的內網翻譯工作，196 token 每秒，超過4080接近1倍。大家好，我是老白，今天給大家介紹裝置了 Ultra 9 275HX 處理器和 RTX 5090 Laptop 移動獨顯的 3A 遊戲迷你電腦雷神 Mix G2。算了，5090還是先用來打遊戲吧。賽博朋克2077 4K 超級光追畫質，沒開真生成，我們來跑性能測試。平均帧65帧，最低帧59帧，已经可以很流畅的玩了。打開多帧生成，再跑一次。平均帧187帧，最低帧174帧，厲害啊！這可是超級光追啊！荒野大镖客2 4K 超高畫質，沒開啟 DLSS 運行評估測試。平均帧78帧，我覺得算很不錯吧。古墓麗影暗影 4K 最高畫質運行評估測試。平均帧119帧。如果開啟 DLSS 質量檔，平均帧170帧。地平線5 4K 極端畫質，打開4倍抗锯齒，不開 DLSS， 普通場景120多帧，複雜場景100多帧。我们要挑戰一下，還是4倍抗锯齒，不開 DLSS， 把畫質選項裡的每一項全拉滿。普通場景100幀出頭，複雜場景90幀左右。
地平線5是我所有3A 大作中最喜歡玩的最多的遊戏，也是我體驗最好玩的最爽的一次，實在是太強了。地平線4 4K 全拉滿畫質，不開 DLSS， 全程平均170帧以上。其實論風景，地平線4比地平線5還好，這也是我個人最喜歡的賽車遊戲。我就是愛逛風景。黑神話：悟空 4K 超彩66 DLSS 質量模式，開啟真生成，畫質全影視級，測試結果是平均128帧。我們把超彩重新設回50，測試結果是153帧。如果這時開啟光追超高模式，測試結果是平均帧132帧。最後吧，我覺得來都来了，乾脆把超彩拉到100，這就是最強的 DLAA 模式。光線追蹤咱們不要了。畫質全影視級，這每一帧都是一幅畫，太美了。最後結果是102帧，用這個設置玩，可能是我打《黑神話：悟空》遊戲畫質最好的一次。我們來實戰一下。你莫非就是大王說的那个天命人？福祸无门，为人所成。如此苦苦相逼，便怪不得小生现出本相。一掌一尺。
體驗到目前最好的黑神话悟空。這就是 NVIDIA RTX 5090 Laptop 獨顯帶給我們無與倫比的遊戲體驗。這塊顯卡的性能是我目前測試過的所有迷你主機中最強大的了。它完全可以暢玩 4K 3A 遊戲，不管你是用顯示器還是用電視機，都能得到非常好的游戲體驗。我們先 FurMark 單烤 RTX 5090 Laptop 移動版，滿血的175瓦，再加入 CPU-Z 雙烤 ，CPU 性能釋放平均達到了55瓦 ，GPU 仍然保持175瓦。我們跑了 3DMark 的測試 ，TimeSpy 25554，Firestreak Extreme 32900，Steel Nomad Knight 203.58 FPS， 穩定度 98.7% 通過。把 3DMark 的測試數据也做成了圖表，我們來看一下，所有數據都超過了第2名 RTX 5080 Laptop 移動版以及第3名4090移動版，這絕對是當今最強大的 Laptop 移動版獨顯。我們測試了使用剪映渲染導出 4K 60幀 AV1 視頻 ，RTX 5090 Laptop 有3條能夠處理 AV1 的第9代硬件編碼處理器。它僅僅用了2分多鐘，閃電般就把我15分鐘的 4K 60幀視頻編碼為 4K AV1， 這性能是真強啊！從CUDA核心看 ，NVIDIA RTX 5090移動版有10496個，顯存帶寬接近900GB 每秒。900GB 帶寬的 RTX 50移動版，我們也跑了 Llama 3.1大語言模型測試，還是探測車編程，結果是 110.13 token 每秒。排名第一。千文山14B 60.08 token 每秒，千文山32B 27.48 token 每秒。我們打開 LM Studio 的局域網共享服務，跑大語言模型的翻譯服務。先加載千文山4B 2507。135 token 每秒，遠超 4090M。再加載千文山 30B A3B Q4 MO1 模型，196 token 每秒，超過了 4080M 將近1倍。5090 Laptop 24G GDDR7 256位顯存，10496個 CUDA。900GB 每秒的显存帶寬，這恐怕是 AI 性能最強的移動顯卡。可惜顯存只有 24G， 沒法裝入更大的模型。這台裝置了最新 RTX 5090 Laptop 獨顯的頂級迷你電腦，無論是遊戲、視頻剪輯還是 AI 應用，都是最強的。市場上和它同一價位的是 ROG Lark 2025，它們有同樣的 CPU， 但是顯卡不一樣。一個是5080移動版，一個是5090移動版。如果您是有錢的富哥，更喜歡哪一台呢？雷神 Mix G2 裝置 Intel Ultra 9 275HX， 24核24線程的移動 CPU， 裝置 NVIDIA RTX 5090 Laptop 移動獨顯 24GB GDDR7 顯存，雙通道 DDR5 內存5600兆赫茲。M.2 PCIe 5.0 和 4.0 的 NVMe 接口，雙屏顯示輸出 2.5G 網卡加 WiFi 6E。差點忘了還沒有開箱呢，一個巨大的包裝和 ROG Lark 迷你電腦一樣。打開來看一下，主機和配件都在這兒，電源線、底座。這塊超級板存大電源是20伏16.5安，一共330瓦功率。同樣是我目前見過的最大的 DC 電源。小主機是深空灰色塑料鏤空機身。前面板 Intel Ultra 9標誌 ，USB 3.2 進1 A 口 ，USB 3.2 進1 C 口，音頻接口。雷神標誌在正面。
電源開關鍵。後面板20伏電源接口、雷電5接口、HDMI 2.1 接口、USB 3.2 近2A 口、2.5G 網絡接口，後部、底部雙側都有通風口。背部有13個螺絲，可能還有卡扣，應該是不好拆啊。拿掉雙风扇之後，主板拆出來就是這個樣子。這塊大的芯片就是 RTX 5090 Laptop 獨顯，這塊中間的芯片就是 Ultra 9 275HX， 雙 DDR5 5600兆赫茲內存插槽，雙 M.2 PCIe 5.0 和 4.0 的 NVMe 插槽。BIOS 裡顯示了預裝64G 內存，這裡可以設置來電自啟。首頁就可以設置性能釋放，在風扇模式這裡設置辦公模式平均35瓦，性能模式平均45瓦，遊戲增強模式120瓦。啟動 Windows 後，也可以在雷神設置中心設置性能發揮模式，輕效、進階、巔峰和 BIOS 裡的模式是一一對應的。我們本次測試以遊戲巔峰模式來進行。穩定性是我們最關心的問題之一。我們打開 IDA64 跑 FPU 單烤的壓力測試 ，CPU 平均功耗120瓦左右，整機功耗平均176瓦左右 ，CPU 頻率平均運行在 4.2 GHz。在單烤的1小時04分鐘內 ，Mix G2 的 CPU 功耗保持120瓦左右，室溫20度的情況下 ，CPU 溫度最高95度 ，SSD 溫度最高上升到40度，內存溫度最高上升到52.5度。我們首先使用雷神 Mix G2 小主機的 Ultra 9 275HX 來轉碼，看看實際效能如何。最後結果是6分13秒，共計373秒。這個成績排名所有迷你主機的第3名，僅次於2台 ROG Luck 2025和魔霸9 mini。CPU-Z 多線程 15274.6， 单線程884，多線程性能排名所有迷你主機第5名。Geekbench 5多核22687，单核2216，多核成績僅僅次於 ROG 魔霸9 mini 和 ROG Luck 2025。Geekbench 6多核19912，单核3044，多核成績排在所有 X86 迷你主機第1名，稍稍超過了2台 ROG 小主機。Cinebench 223多核32981，单核2256。多核成績低於 ROG Luck 和魔霸9 mini， 還比 Max Plus 395低一點，單核成績不錯，排名所有 X86 迷你主機 CPU 的第1。Cinebench 2024多核1009，单核133，多核成績低於2台 ROG 小主機，單核成績排名 X86 第1。Passmark 多線程60440，單線程5002，單線程超過了5000分。是我們第1台超過5000分的迷你主機，多線程排名第5。綜合來看，目前這台雷神 Mix G2 的 275HX CPU 的性能是所有迷你電腦中排名靠前的，僅僅低於今年我們測試過的2台 ROG 頂級獨顯小主機。接着看娛樂大師，總分2651918 ，CPU 得分1103312。好了，都到這兒了。點個關注不過分吧，謝謝啊。顯示接口輸出，獨顯直連的 HDMI 接口最高支持 4K 144赫茲10位 RGB 顯示信號輸出，滿足 HDMI 2.1 FRL 標準。獨顯直連的雷電5接口輸出 DP 信號，最高支持 4K 144赫茲10比特 RGB 顯示信號輸出。我們這台顯示器支持 DP 接口超頻到160赫茲。超頻後，雷電5接口能夠支持 4K 160赫茲的10位 RGB 顯示信號輸出。索尼 OLED 電視連接 HDMI 線纜，小主機能夠輸出 4K 120赫茲的10位 YCbCr44的顯示信號。NVIDIA RTX 5090 Laptop 視頻解碼，最高能硬解本地 8K 60幀 AV1 視頻。YouTuber 8K 60幀 AV1 視頻可以流暢播放。原廠 PCIe 4.0 NVMe 硬盤測試，5000兆 bit 每秒 ，PCIe 4.0 X4 的入門水平。
WiFi 測試，英特爾 X211 WiFi 6E 無線網卡跑上了800兆 bps， 算是我的无線網絡環境中很好的水平。螃蟹 2.5G 網卡，我們也使用了 IPEV 3測試了濾網性能，不論單線程上傳下載還是多線程上傳下載，都接近 2.35G， 跑滿了帶寬，這塊 2.5G 網卡沒有兼容性問題。雷神 Mix G2 裝置了英特爾 Ultra 9 275HX CPU 和 NVIDIA RTX 5090 Laptop 最強移動版獨顯 ，CPU 最高120瓦的性能釋放 ，GPU 滿血175瓦的性能釋放。我們直接列表給大家看，雙烤時整機功耗超過330瓦，待機最高功耗33瓦。按上面這些結果，330瓦的板磚大電源也堪憂啊！室溫20度的時候 ，CPU 待機溫度47度 ，GPU 待機溫度41度 ，SSD 待機溫度31度。這台小主機遊戲巔峰模式下 CPU 滿載的時候，機身噪音是56分貝，收回在耳邊是51分貝。遊戲測試 GPU 滿載的時候，機身噪音是54分貝，人位噪音是51分貝。雷神 Mix G2 裝置了 Ultra 9 275HX CPU 和 RTX 5090移動版獨顯 ，24GB 顯存的 RTX 5090 Laptop 能達到175瓦的性能釋放 ，CPU 能達到120瓦的性能釋放。這是一台 GPU 達到迷你電腦最頂峰的超強小主機 ，CPU 已排名所有迷你電腦的前3位，它是迷你電腦綜合性能的最強者。NVIDIA RTX 5090 Laptop 175瓦滿血功耗釋放，帶給我們頂級的圖形體驗，也是我使用過的最強顯卡。接口配置確實一般，算一個小缺點，所以廠家會贈送一個擴展嗚。價格嘛，這肯定是最頂級的呀！你想想，5090和 ROG Knox 2025配置 RTX 5080移動版的那一台是同樣的價格。總結一下 ，CPU 性能120瓦的性能釋放 ，GPU 175瓦滿血性能釋放，輕鬆登頂，圖形體驗滿分，散熱靜音穩定 ，CPU 性能、圖形性能它都有非常好的表現，可以算是目前最豪華的超級獨顯迷你電腦，價格也達到了頂級的水平，配得上這性能吧。這是一台最頂級的豪華的 3A 遊戲迷你電腦，適合不差錢的副歌，又需要使用迷你電腦玩 3A 遊戲大作的朋友們。好了，今天就講到這裡了，我是老白，歡迎大家點讚關注，謝謝大家的觀看，再見。